斌哥，你看这啥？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还有一个，还有呢！哇，好大好大大好头！我的妈呀！吃啥长大的？啊，不是他吃啥了？你问问他。这好像吃化肥了啊！不是吃化肥，是不是吃农家肥了？哇，好大好大好大！快踩下来！怎么这么大呀？咋够啊？这摆不进去呀！这个伸手不就能够着吗？来，别，可别有点大了，来，咋整啊？给斌哥给你大人梯上来了。啊，这头一回看这么大玩意儿，别进了，斌哥，大人梯，别危险，来，你快来吧，来，快，还有人，你快点，上，来吧，你来踩上来。这斌哥牺牲太多了，快，别绊咱们，咱们抓一下，快！你快点够啊！别晃！我的天哪，太过瘾了！哎呀，我关机！哎呀，完了，多睡一块，快，给毛毛，我看它这个好大，你看。哎呀，我抓紧啊！哎呀！危险动作啊！下来吧，斌哥。慢慢下啊！那个狗，我都够你啊！哎呦，这出来，来跟你脸比比来。还一个呢，大小咱先别说，快！一会儿再比量，看看毛毛的脸，实在挠吧。不跟我比，这样比那个头太白了。行吧，要不你再踩我吧。哎呀！带功夫了啊！好，下来了。斌哥，哇！哎，舒服，你瞅瞅，猴子猴孙全干下来了。一家子团聚了。都，你比量，我不比了，你看有没有他脸大的？哎，你照亮一下我，大小不说，他太白了，他太白了。是不是跟脸上长了一个猴子似的？绝对是吃农家肥了，这带劲。但是你看它的毛是不是特别的长？又粗呢，你啊，好壮。这个咱就别吃了，这个给我开哥跟我开嫂他们吃吧，咱吃点小的，是不是？开哥跟我开嫂都那么辛苦，是不是？丹姐你也别挑理，这给你。我不挑理，他们吃的时候会去蹭，到时候咱一块去蹭。就非得就那联系的话，我就要这样式的。这精华都搁这儿呢，你我就要这个就行。对，行，那我俩这大的给你们。分完了呗，分完了。分工明确，来入库吧，来吧。哎，看看多些了。哇！别显摆了！啊！又发现个猴头菇。我就真佩服你这眼神啊！我说我是真佩服你的眼神，这个又不小，好使呗这眼神。人说眼大无神，眼小聚光，真是没毛病啊！啊，其实你这眼睛也不算小，这是萌萌看着的。你的意思好像是说人家眼睛小？不是啊，我没这意思啊。1、2，嘿！哎呀，看看，不小。今天这猴头菇踩的真过瘾哈，斌哥。哎呦，太过瘾了，太爽了！用这杆省老劲了，不用上树了。对，这啥玩意都得有专业的东西。对，看，咦，好，完了给它这么一拧，带劲，像样啊，利索。入库了，现在目前已经采了这些了。斌哥你辛苦了啊！不辛苦，有点汗。哎。我们现在已经到家了啊，猴头菇已经拿回来了，捡了这么多猴头菇，采了一些猴头菇，完了之后呢，我三婶给珊珊拿回来几个吃的，完了之后先放这呲了水分吧，等会儿拿小刀把这根儿给它清理，要不然太脏了。珊珊还采了这些刺骨夹子，这个给它晒上，有着到时候泡水喝，都缺根了。还捡了这么些核桃，我捡的，这是珊珊捡的。我们去打猴头菇，珊珊给底下捡点核桃也挺好。一会儿把核桃就到那会儿就给它捂上呢，到时候好去这个外面这个皮，这个核桃皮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期见，别忘了给点红心，加关注，拜拜了。抖音。